我从小到大的梦想很奇怪的，除了真的有一个舞蹈员之外，我都是一幅画。所以很多人会说你的梦想是什么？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是在海边有一栋房子，然后有一只狗。我从10几岁的梦想，向往这个生活，就在思考，反正退休只要还能写，我就继续写。如果还有人想听，还有人想要唱我的歌，那就开开心心、舒舒服服的在家写创作。对，然后因为我很喜欢海，很喜欢大海，然后喜欢狗狗嘛，对，所以那时候就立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画面，对，不知道要去哪儿。